永驻你吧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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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YouWalker 大丁家，我是梨花。国内有一项统计，每五位老人就有一人具有忧郁倾向，比例还在上升中。除了药物，最好良药就是开心大笑了。看到小丑表演，想不笑还真难。表演者其实也是老人家，快70岁了，满头白发，一身搞笑装扮。他说小丑和养老院的长辈年纪一样，更能激发他们动起来，开怀大笑。他还培训一群志工，全台湾养老院跑透透一眼，让笑赶走冷漠，拉近彼此距离。小丑志工团成立5年，已经有100多位成员，一眼超过50多家安养中心。团长不是表演出身，他是资讯公司副总，生活除了工作就是家庭，很少有时间做公益，于是退休之后全身投入。其实他旅居美国40年，如今来台全心奉献，是为了报恩。当初他以香港侨生身份就读台大，家境很苦，来台的500块船费还是借来的，但同学很照顾他，常不露痕迹地请他吃饭。台湾丰厚的人情温暖让他回味再三，他非常感念台湾给他的教育照顾，念兹在兹，用余生回报。对，我气就不够。我跟你讲，我没有在吃的。他的秘境就是在上面，对，在那个上面。你今天要表演这个吗？你那个中间，中间你要像他一样，我说啊，你袂使了，太勇了，累了，吹一吹了。对对对，啊，哥姐，哥姐，太勇了，累啊。Hello， 嘿，好，好，好，你看我是不是？哇，你这个厉害哦，耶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那我是建议这样子，因为今天他们有90岁，有十个，全部20几个人，慢一点的，慢一点。第一个慢一点，第二呢，我们的小腿要在他旅游帮他，有时候手举不起来，对不对？你这样嘿哈哈哈，那个一个。周三午后，安养院一楼的休息室里格外忙碌。对对对，他有时候其实男生也不需要绿色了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是一样舞动进场。第一位就是我们蛋黄哥，然后蛋黄哥可能这时候就跟大家问候。气球完了以后就是新家的魔术，因为他们需要休息 ，OK， 太多动他就没喘气哦。对，高压状况啊。我会带着前面几个长辈动一下，那你们有的是戴在手上，他只要手抖就有声音了。先抽一朵啦，先抽一朵就好了。然后他做完之后，我们开始送，因为他还有嘛，对不对？手里准备气球，不时讨论流程与细节，就是为了让等会儿的演出更加完美。大家化妆的时候开始要笑容，对不对？把自己这个欢乐情绪就带进去了，啊，自己就开始想象你就是一个可以带人家笑的人。黄世代投入小丑志工5年多，大家都唤他蛋黄哥。端详镜中的自己，涂涂抹抹，他却笑说：“美丽不是重点，展现欢愉笑容才是小丑妆容的关键。”最重要的地方是你化妆的时候，既要把笑容呈现出来，然后所以你化的时候要找自己笑点在哪里，你的心情也跟着起来，要知道你的今天要表演的目的是为了带动别人的笑容啊，那个鼻子一带，你看就不一样了。小丑走路就是这样子啊，笨重笨重，所以穿这个鞋子有好处，你走路的姿态就自然像小丑了。戴上假发和帽子，个个变身俏皮小丑。你好啊，有好无大家好啊，恭喜啊，你真水啊！服装彩妆大功告成，里头忙着彩排，外头的观众也陆续就位。大家一起来！手舞足蹈的小丑们在围坐的阿公阿嬷间穿梭，让静谧的空间顿时热络了起来。大家好，
我叫小丑蛋黄，今天很高兴可以给大家来带给大家一些好玩的节目哦。你看，你猜我几岁？你看，哇！我跟你讲哦，最重要什么要动？心要动，心就当。啊，心怎么动？你知道吗？很简单嘞，笑起来就好了，笑好吗？摘下帽子，洪亮嗓音，亲切问候。今年68岁的黄世代，以自己为例激励阿公阿妈，更首当其冲的来场趣味魔术秀。面条揉了之后怎么样？啊，该夹了去好不好？该夹了。吹好。卖啦卖啦卖啦！哎，做啊！哎，再夹。仿佛感染小丑们的热情，阿公阿妈的脸上渐渐露出笑意。而比起表演，互动更为重要。透过参与，才能将快乐的氛围融入安养院里。养老院的气氛其实是很沉闷的难过，我们要给他的是让他能够活泼、快、欢笑的一个小时。先从能够参与的人开始带起，一个一个慢慢慢带他慢慢带进。动动动，他动动动。除了有趣魔术、扭转凹折后的气球、变化各种造型，而这些精彩的桥段，原来都是黄世代退休前的学习规划之一。我会把我时间分三分之一、三分之一，是不是？三分之一个三分之一把自己身体照顾好，第二三分之一我要学习，我学很多东西，不停学习东西。第三个三分之一我做志工嘛，我能够回学一些魔术啦，气球啦，像小丑啊，逗小孩是很快的事情。所以我当时并不知道我要到养老院去啊，我只说，哎，那这个做小丑，这个逗人笑，这个动念挺好的。常年在美国工作，退休前学会小丑技能。黄世代返台后，因为朋友鼓励介绍，小丑表演在医院安养中心初登场，深刻的感动让他久久难以忘怀。所以当时也没鞋子，也没什么，就反正彩色比较鲜艳，蜡笔画一画，我就去表演一次。我也从来不会表演，我居然可以把自己的能源，这个能量，正能量，能够在安养中心带出来，我非常高兴。现在还这么健康的，跟我们一起来关注我，真的不简单哈。长辈的笑容就是最好的回报，毅然投入小丑之功。黄世代除了努力将欢乐带进安养院，身为香港侨生的他也期许付出己力，回馈台湾曾经带给他的温暖回忆。以后大家彼此这种感情是真的，在让这个人这样投入这个地方，的确是非常有爱心。人这是很好的一个地方，跟他按摩的，然后我自己都哭了，我觉得还感动。因为你想想看，我上一次跟我妈妈这样按摩的时候是几十年以前了，对啊，我觉得我非常感动。热闹表演后，心中仿佛还留有悸动，分享彼此心得。对志工们来说，每一趟义演收获总远比付出的还要多。真的有一个阿公就对对对对，我往头下跟他求，好慢下来，慢下来。对对对对对。旁边那个妈妈，她也是虽然面无表情，但她好高兴。对。那就有点很心酸，你知道吗？不会，你吃完我就不会了。继续笑就不会了。要多跟他微笑，对。像他现在就是担心说，哎，我会不会做得不好呢？那今天我做得好吗？好。仿佛像个大家庭，如今志工团成员全台已达上百人。当年一开始却是黄世代自己单枪匹马，我一个人哦，我才有100个人，然后这100人，他那个双年，他一个是活动中心一样，他所有人分散坐在沙发上等我，他不是围起来给我的。我说你们怎么聚在一起一点？没有，所以我从东跑到西就差不多2分钟了。场地那么大，一个人声音有时候就没声音嘛，所以那个大喊大叫，大蹦蹦乱跳，所以一场下来一身全湿的，全都是湿的。自己跑了10几场义演，深感一个人能力有限，进而希望可以集结更多人的力量。因为我觉得效果非常好，对，所以我希望去更多的安养中心。所以我投入自己投入时间，也不能占据所有家人时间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在做三人，所以我一个人我觉得我没有可能跑那么多，所以我招志工，希望多跑一点。
大家都会问我说，哎，我也什么都不会，怎么做小丑呢？其实小丑里头呢，一个表演的最重要的东西是说，我们怎么去啊，不管你是做气球还是变魔术，透过培训课程，让散播欢乐、宅配爱的行动能持续发酵。化妆在小丑妆里头最重要一个三个地方很重要，第一个所以叫眉开，对，眼笑，有没有？加一些白的，让它这个下面。那我们下的时候，这个下巴要拉下来嘛。从表演技巧到妆容打理，北中南开课培训，让各地职工可以就近服务在地。就一个气球，当它没气的时候是收的，这个时候脸开始放了，放开。放开脸，放开脸，张开，开始笑笑笑、啊。透过肢体语言学习如何拉近与长者的距离，因为唯有放下自己，才能真正乐在其中，更能感染别人。我不是表演者，我不是主角，老人家脸上笑容才是主角。你不要想到自己，所以演员他如果想到自己表演了，他一定做不好的。所以你要进入那个状况。把你的爱跟笑容继续跟他互动，你才能够放松的表演。你若想到你太多技巧做不好的话，你一定没有办法带动别人的活动。把它盖起来，魔术粉撒下去，变，变出三个铜板。如今志工团里也不乏许多像黄世代一样的退休人士，与其说做志工是疗愈他人，也许也从中获得更多快乐。本来我很内向，我是 A 型的人，但是我觉得跟大家一起欢乐的话，那个收获是根本他就觉得很奇怪，很高兴啊，人生也就 open 了。我常讲一句话啦，不是我们去逗老人家笑，是长辈在逗我们笑。真的、啊，每次我都说我被长辈玩得好开心。今年志工团成立协会，除了庆幸有越来越多伙伴加入，未来黄世代也希望不仅小丑的足迹能深入偏乡，小丑的关怀更能向外扩散。我希望能够把这个所谓安养中心里头的社工、志工、家属 ，OK， 他的疗愈师、护士、主任全部一起做培训，让他们知道说什么叫做身心灵的这个。互相连接，身心灵怎么彼此连接，做一个平衡啊！因为关怀者其实心里在很多挫折跟委屈的，他们真的需要被关怀。放下自己，自愈于人，不但温暖人心，也让退休后的人生充实、精彩，更别具意义。无私的爱最动人。继续来看这名青农，也希望把自己的经验分享给其他人。他并非农业出身，而是昆虫博士。他把所学发挥在农业上，想实质帮助农友。他开始种火龙果，还选特殊品种。家人觉得太冒险，都反对。他坚持理想，勇往直前，终于做出成绩来。因为刚下完雨，所以会有很多的瓜牛，所以就是采收的时候就尽量把瓜牛就弄掉。仔细剪下每一颗果实，小心翼翼放入篮子里，就连被害虫破坏的果实也一并带走，而不是留在果园里让它自然分解。坏掉的放在田子里面，田园里面它会继续繁衍一些虫啊，像果实蝇啊。对于农业有一套自己的想法，蔡米浩大学学的是植物病理，后来一路读到昆虫博士，都和农业息息相关。六年前的夏天，他决定回到这片土地。是因为家里的田在这边，把学校的所学应用到田间来，对。
在大太阳底下皮肤晒得黝黑，和办公室研究生活截然不同，蔡米浩不想继续学术这条路，就放不下热爱的农业。我觉得所学有所用是比较幸福一点，所学的东西也能够跟大家分享，也是不错的。刚回来那年，虽然家中就有现成土地，但长辈却没有务农经验。台湾作物种类繁多，该从哪里下手？蔡米浩想了很久。我觉得它的未来性比较大，因为它整株植物都可以有开发的空间，枝条的肉也可以应用，它的胶质很多，所以像目前有开发的一些化妆品都可以做。紫红色外皮美丽的火龙果属于旱作仙人掌科植物，最初蔡米浩以为旱作植物的问题比较少，因此决定把火龙果当成回归农业的起点。实际去种了之后，其实它的病虫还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少，红火蚁太严重了，像其他的水田就比较不会有这种问题。学昆虫和植物出身，病虫害防治是他的专长，没想到第一年还是惨赔收场。种了将近6000株，然后成本大概200多万，第一年没有回收，因为第一年都快种不起来。从学术转到农业看似充实，蔡米浩却没有得到家里太多支持，就怕年轻人太辛苦，倒是太太一路走来都陪在他身边，当他的后盾，成为他继续往下走的最大动力。因为他觉得太辛苦了，没有必要这么辛苦，但是我觉得每一样工作都有他辛苦的一面啊，对，只是说这个工作你怎么样把它做好。火龙果的甜美滋味不止消费者喜欢，更吸引许多不速之客。但农药对于生态环境的伤害，蔡米浩比任何人都清楚，他知道自己必须找到替代方案。传统的惯性农法，他可能就要收90%，但是你种有机或种无毒，你可能就要接受到70%或更低，50%，结果的量就是比较少。我们就用其他的方式啊，像微生物去克服啊。为了落实友善耕作的理念，蔡米浩坚持不用农药，他试着发挥所学来驱赶害虫。我会喷一些像苦楝油，因为它是油剂嘛，所以它对虫也有一些影响，因为它有点味道，虫不太喜欢。蔡米浩的种法也很特别，每一棵火龙果树只留2颗果实，而且果实都集中在同一边管理。这样子我比较好掌控果实的量，果实会比较大。比起大量生产的传统方式，蔡米浩种植不重量，每颗果实套袋保护，就连袋子都是他特别定制。刚种的时候也是套网袋，但是它就是会变成暗红色，比较没有亮度。对，那我们想说跟市场有一点区隔性，所以我们就套纸袋，就是去选择比较厚一点的，让它那个颜色亮度更亮一点。一边套袋，蔡米浩也一边在进行品管。我们在套袋之前就会再一直淘汰的，对，就是像不好的就把那个幼果就摘掉了。除了用天然方式取代农药，蔡米浩除草都自己来，几乎每2-3个礼拜就得来一次。请不到工，像我们早上起来就开始采收，一直到晚上分完集，可能最晚到晚上凌晨3点。早上再起来再准备出货，这样就是每一颗大概就是500克，500克就是为中心。身为年轻农民，从栽种到采收出货，蔡米浩几乎都靠自己。
为了把品质标准化，每一颗火龙果采收回来，第一个动作就是先分级量体重，另外还得让它们吹电扇降温。最怕的就是宅配的过程，我们装好好的，但是到消费者手上，它已经烂一半了。就是温度太高了，它的菌丝生长很快，一下就烂掉了。对于务农，蔡米浩很有自己的想法，因此除了常见的白色和红色火龙果，蔡米浩还种了少见的粉红火龙果。红肉的话，它就是比较圆一点；那粉红的话，它也是这样的，就是也是大红色，哎呀，但是它果形也是比较长一点。刚采收下来的火龙果外观只有些许差异，白色火龙果的外皮颜色比较浅，但果皮光滑；红色火龙果颜色深，但果皮比较粗糙；粉红火龙果则是结合了两者特色，颜色红润又带有亮度，看在蔡米浩眼中格外具有吸引力。其实它很漂亮，哎呀，就是它的像外皮就像打蜡过一样，很亮。那红的很红，就大红色，那绿的部分就是很翠绿，就整颗果实看起来就是很美这样。切开粉红火龙果，果肉带有淡淡粉色，虽然口感格外甜美，却也特别难搞。那如果这边裂开，肚子裂开的话，就是养分。不止果实容易裂，粉红火龙果的产量少，果实也比较小，这样子算比较大颗的，相对的跟红肉比起来产量会少很多，太少一半以上。那像它上面的话，这边比较容易晒伤。比起其他品种，粉红火龙果相对娇弱，虽然属于热带雨林作物，却很怕热，因此种植的人一直不多。因为一般像白肉或红肉，它们晒伤就是黄掉而已，最上面黄掉而已。对啊，如果严重一点就是局部溃烂这样。但是在粉红的话，它就是整个发黑烂掉。蔡米浩说，粉红火龙果从开花一直到结果都容易生病。那全台湾比较严重应该就是丝腐病，就是产果的期间，丝腐病比较严重。对，因为它从花期一直到采收出货，它都会发生。因为它的花会有一些变异，就是不完整，有时候连花都没办法留。只要夏天天气热，粉红火龙果就会长不好，甚至连果实都可能长不出来。为了不让它们晒伤，蔡米浩试了各种方法。因为像我后来的话，就是有新种了两行，然后我就兼种一些景观植物，然后让它有一个遮阴，这样就是阳光不能太强。如今蔡米浩的火龙果产量和品质都已经相当稳定，每年出产超过20公吨。研究植物多年，他舍弃闷头学习，心甘情愿回归土地当农夫，决心靠着脚踏实地耕作，用更贴近农业生态的方式把所学落实并回馈在土地上。很有研究精神，人生更充实。稍后来看一位老板传承母亲手艺，不忘跟着时代潮流创新。自己买后腿肉来自己切，都一条一条的。以前我妈妈的时代那时候，他们都是用猪脖子肉，跟着时代走。机器拌的哦，它那个粒哈比较硬粒，它有时候会把这个饭哦把它搅烂掉，所以说。我还是用习惯用手拌，拌了这个手肉，这个都那个肿起来啊。没有想到说以前呢，妈妈一个人做那个辛苦，以前那时候还没有体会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家传承三代的油饭老店，代代都面临承接难题。不过都承接下来了，不为别的，就为了对老主顾信守承诺。
儿子严格把关，守住妈妈的古早味，但也不忘适时调整食材和比例，让老主顾吃得更健康。一大早到华南市场熟悉的摊位挑肉选肉，是黄一清数年来如一日的例行公事。这个肉是最重要的，因为你自己要来挑，因为我跟他买很久了，所以说他如果说好的肉他会先给我留起来，所以我早上就是三点就一定要来，因为你早上来的话你才挑得到好的，你太晚来的话人家别人就先买去了，那这个就很漂亮了。他这个，他大家配合惯习哦，物件爱有水安尼啦，啊，就算讲会下用啊，落去落啊。挑选猪肉不假他人之手，因为店里传承三十余年的古早味，每一道都有不同需求。这个用做那个挂包的那个五花肉，这个油不会很厚，油脂一定要三，差不多三层回的，七层瘦的。这样吃起来才会好吃。这个后腿肉就是做那个油饭，浇在油饭上面的肉燥。这个大骨也是一天都要一包。这个哈，大骨下去熬汤，啊，你排骨拢两起倒。看市场内的肉饭，菜商闲话家常。买完食材，黄一清每天忙碌的工作才正要开始。哎呀。泡水后的煎糯米在木桶内堆得老高，店内的招牌油饭传承的是妈妈的味道。再给它打那个气孔，让它水那个中间的那个水蒸气往上跑。木桶它有这个细缝哦，那个水蒸气它会往上面走，不会再回下去。以前我妈妈也是用这种木桶的，你要觉得很奇怪，这个已经很满了啊，因为我这个。太小桶的话哦，卖不够。承袭妈妈的手艺，黄一清却坦言，如今驾轻就熟的油饭，却曾经是儿时最想摆脱的梦靥。小时候哈就洗碗了，国小回来，下课回来就一边洗碗一边在哭啊。第一个早上要那么早就要起来，第二个就是哈，这个哈，在厨房很热。后来是我妈妈就是说。就是要我们来帮他那个，他有一些老主顾啊，就他也舍不得啊，想说好了，就答应他。蒸熟的糯米洋溢浓郁的米香，与卤汁、猪油和香菇等一起搅拌，更是香气四溢。黄一清使劲搅拌的手一刻也不能停。即便费力，却是机器无法取代的坚持。机器拌的哈，它那个力哈比较硬力，它有时候会把这个饭哦把它搅烂掉。所以说，我还是用习惯用手拌，拌的这个手肉这个都那个肿起来啊。你如果说放下去油饭倒下去啊，去盛个油饭给客人啊，那就不行了。一回来哈，整个。油饭都冷掉了哈，那个拌就拌不动了，因为就更重。刚出炉的油饭米粒 Q 韧，卤汁浓郁，尝来别具饱足感。而自制的肉燥保留了过去口味，也蕴含黄一清的细腻与巧思。自己买后腿肉来自己切，都一条一条的。以前我妈妈的时代那时候，他们都是用猪脖子肉，跟着时代走。后来就是发现说，很多客人就是真的是那个脖子肉太肥了，他们不敢吃了。那怎么办呢？我就卤这个后腿肉的时候，卤这个肉燥的时候，我就跟他加一些这个肉皮下去卤，这样子的话，那个卤汁哈里面就有这个胶质。不过除了油饭，黄一清笑说，妈妈传承下来的好味道还不少。包夹着五花肉和酸菜等配料的挂包，光是肉片的调味就得费上一番功夫。大火翻炒的五花肉片逼出肥油，焖卤前除了酱油之外，还得再加上另一味。大茴香、小茴香啊，这个八角啊，跟那五香料，这个甘蔗头再加上去哈、哦，这个味道就很。就很鲜甜呐、啊，这也是妈妈教的
啊，不过我跟你讲哦，确实哦，那时候也是，后来我也是很懒，觉得说，哎呀，这况怎么甘蔗头啊？结果确实是比较香啊。此外，为了榨出香而不腻的排骨酥，黄义清自己爆猪油，不仅安全无虞，吸附排骨肉汁的油脂也是油饭最好的拌料。而这些美味秘方，原来都来自出身外汇家庭的黄妈妈。她也会拌粥啊，只是说她就是没有，当然不像我外公、等下他们这么是那种职业的那个装破塞嘛。那他，但是我妈妈做鱼丸真的很好吃，那个很多老主顾到现在还有我妈妈老主顾来吃。油炸好的排骨酥搭配大骨汤头，更加浓郁温润。从凌晨3点一路忙到下午，一刻不得闲的黄义清，国中为了逃避帮忙，一度到餐厅当学徒，自己赚学费。不料这些自小累积的基本功，意外让他获得优势。那时候是当然是想说念书，可是家里就不给你念，他们不给你念。读小学就是跟你讲说，你以后好，小学毕业你有，你就好通好来做这啊。从小时候就对他们就教我拿刀会切东西，所以我那么小就会切菜哈，老板会比较喜欢，薪水会比较高一点。原来儿时家境拮据，付学费都成问题，靠的就是妈妈的油饭赌成家计。爸爸是这样，他比较喜欢赌博啦，所以都不在家里啦。我从小跟我爸爸相处没有几天，就是这样的。也所以说，家里大部分都是靠我的妈妈在支持，所以小的时候生活很苦，真的很苦。婚后，黄义清和太太回家帮忙，妈妈创立的老店也从市场迁出扩点。然而初期生意惨淡，一度让他又想放弃。我那时候来这边做的时候，他还会多少还会来这边看一下这样子，所以客人就会认识。可是很少啦，很少。后来我们两个来做了一阵子以后，刚好遇到这个马路要拓宽，所以说那时候刚开始的时候，那时候真的是难以为继，真的都没有什么生意了。那时候我们两个后悔的要死。守住对妈妈的承诺，黄义清另辟通路，重新找回客人的支持，也更能体会妈妈过去的辛苦。电影给我太太看啊，我油饭拿出去外面卖。拿到菜市场去卖，早上一大早这样做一桶去卖，这样维持生活。要不然的话，那时候刚靠这个店根本没有办法，根本早就倒掉了。没有想到说以前呢，妈妈一个人做那么辛苦，以前那时候没有体会，我们也不知道。亲身领受创业与传承的不易，如今黄义清与太太除了坚守岗位，更期许妈妈的手艺下一代可以再延续下去。哎。哎哎，没办法，就是哎呀，早上外送，哎呀，他都有外送，哎呀哎呀，啊，再去两个嘴，哎呀。可以。放手让儿子黄世宇独立经营分店，黄义清每次来总习惯性的品尝汤头，因为他不但是关心儿子的老爸。也是监督学生的老师。汤头不错，他现在汤头做得很好，我每次来都有给他吃吃看。先第一个就是先给他吃他的汤头。跟爸爸一样，黄世宇读书时期就得学着帮忙。有时候假日会去啊，可是那时候不是很喜欢。过去在电子业任职，黄世宇2-3年前正式接手家传手艺。不想儿子坐享其成，黄义清却是要他直接到新分店报到，自己从头学起。小孩子年轻人你不能就店就这样直接给他做，他不会珍惜的。我就跟他讲说，你要自负盈亏哦，不敢跟我说，跟我老婆说，我很害怕。跌跌撞撞中摸索，黄世宇走过爸妈过去的路，而爸妈多年的辛苦看在眼里。也成了他持续精进的原动力。他们都有一些职业病啊，像他手腕这些手腕，然后我妈是久站，然后现在走路脚都会比较酸痛什么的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就是
可以到时候可以让换我来做，还是很多要学啊。香气扑鼻的油饭延续了代代相传的手艺与风味，更连接了亲子之间温暖而深厚的情感。传统古早味越陈越香，传承更显重要，不但是也一样，保留传统再创新，找回流失的观众。就传统的也才是创新的哦，小鲜的普通大鲜的大鲜的拢总看的哦，这个表示讲布袋戏是多元化的，感觉讲哦啊，真正分龄是布袋的故乡，所以每一个艺术每一个师傅大家都足认真的变。栽培最基层的观众，这就是种子观众。云林是布袋戏故乡，每年国际偶戏节都汇集国内戏团大显身手，更与国外团体蹦出新火花，热闹彩街活动带动更多人潮。未来云林要打造国家级布袋戏传习中心，持续推展布袋戏，将文化再向下扎根。战鼓七十开场，2018年云林国际偶戏节彩街嘉年华在虎尾布袋戏馆前正式出发。这样三十分，前路虎尾龙果公园来观赏李宏一班和你们布置偶戏节的彩街团队。专院校社团手中挥舞戏偶，一旁 cosplay 更引来民众合影。穿戴动物造型，小朋友在街头卖力热舞，浩浩荡荡各具特色的队伍，为一年一度的偶戏盛事拉开序幕。乐集鼓团澎湃鼓声和金羽园掌中剧团跨界合作，展现磅礴气势。无人的失败，就是我无比龙君的快乐。结合中西乐器演奏经典布袋戏主题曲，搭配 cosplay 演绎，听觉视觉双重享宴。云林国际偶戏节今年迈入第16年，透过一连串活动推广农业社会最具代表性的庶民艺术。云林关而且布袋植根非常非常的深啊，我们不断的在进行一些保存以及传扬的一些活动啊。有布袋戏故乡之称，在云林汇集了多位传艺大师，对偶戏文化始终充满热情，更全心投入。那好，音乐都准备哦 ，OK 吧？好啊、哦，我来。三、二、一，走。惊恶势力，最勇敢的角色出现在现场了。二轮乡间的摄影棚，剧团正紧锣密鼓的排练。小面大骨子，灭四方先出手为强咯。善良百姓，大勇敢保护善良百姓，这是我应尽的义务。注意，好，团长廖文和眼睛盯着戏偶，每次演出总场场爆满，这回也要让偶戏节的观众眼睛一亮。新疆者这代表讲，伊的个性甲过去的个性拢总无同款，因为伊看讲做新的人。或者是弱者的人拢去用欺负，所以是落大不平。啊，这个戏出爱有内涵的对，啊，善恶足分明。万年好，万年好，伊是好将，一个月非常厉害。
台上戏友连连出招，廖文和一连串的口白也妙语如珠。号称一人可变化20多种人物的他，配合角色性别与个性，口气语调都得灵活切换。你唔捌我哟，外国叫做刘霸福，啊，我逐天过得真快乐，哎，迄个小姐就是我的查某囝了。真老生生，这确实真水，我看你到底流嘴烂嘴。你人真不识鬼，你真难受。哎，对，这都要临机应变，反应爱足好诶，反应袂当，互你想无迄个想诶机会啊啦。爱啪啪啪啪一直去安尼，安尼观众都感觉足欢喜诶。所以我咧演戏吼，都是因为观众最爱看我本人讲诶，所以要求我爱徛咧台前讲哦。那是因为我无出来，观众讲：“哎，你是用录音的哟。”哎，上大声，你先讲有。有啊。我用明了，但恁两个做一个手冲过来，手冲过来，我拢一个闪闪头前五个打。哎，我来正规，正规了，放光准备。为了每次演出精彩顺利，台前台后都免不了反复练习。伊无拍出你演袂使出哩。迄爱配合多，电话照头前，唔是照安，来来，甲过来，甲压过来，头前照红啊，哎，红啊。道具、服装无一不讲究，更推陈出新，挑战别人没做过的尝试。威风凛凛，杀气腾腾。这是登了金光银哦！相较身旁传统戏友几乎高出一倍高的身长，原来70年代庙口开始放映电影，为了挽救没落的布袋戏台，廖文和努力思索改革。因为较早的布景无遮大，我将布景甲大改革，用加6长外、7长外、100几长的。啊，当然相对的，就是讲红啊一定爱大声的，即聘请。雕刻家来刻，一个大地茶足大地，啊才刻一个头呢。所以这个红啊肢体的动作呢，已经拢爱会全部叮当，包括活来活去，但是真重度影。哦，迄压力到底原来流汗，哦啊，所以这嘛是当无受艰苦，嘛是爱拍拼得着。啊，这个老岁仔人爱加这个较老岁仔包。国内外演出经验丰富，更屡获奖项肯定。对于偶戏节，廖文和更不缺席。经典作品《大勇侠》系列新作《恨强者》粉墨登场，在地根深蒂固的传统艺术，让廖文和引以自豪。期盼透过一年一度的活动，让大家更了解，进而更珍惜。和观众和民众来参观，会当看到传统的。或者是创新呢？哦，细声呢？普通大声呢？大声呢？拢总看会到。哦，这个表示讲布袋戏是多元化的，哦，全方位，予大家来看，感觉讲哦，啊，真正森林是布袋的故乡。所以每一个艺师，每一个师傅，大家都足认真在拼。传艺大师传统中求创新，而布袋戏新血也为偶戏节注入新的活力。小乐师们反复吹奏，操偶同学也加紧脚步练习。动作要大一点，不要怕。你的动作就你在排的时候就没有那么小，你要看到人就开始怕，要记得大声就对了。大声，大声！你头头搁小声。台前台后叮嘱提醒，随着开演时间接近，郑玉林阁掌中剧团第二代团长李金业，眼看努力2个多月的同学们就要交出漂亮成绩。这阵暴风雨，大家又近又空啊！要多，我的船就快挡袂住啊！要多，咱是来找宝藏的，我感觉宝藏一定会藏在庙内。咱去庙内看卖。
口白、操偶到伴奏，小小偶戏团样样自己来，表现得有模有样。原来偶戏节除了是大师级的殿堂，活动前亦师驻校培训，让传统文化的种子有机会发芽茁壮。栽培最基层的观众，这就是种子观众。其实伊伫细汉的时阵，伊来参与布袋戏演出；伊伫大汉，伊就当带伊囝带伊，要讲恁爸较早有来看布袋戏呢，我带你来看布袋戏。我觉得这会是更大的重要的意义。不仅投入偶戏教育，同样来自云林历史悠久的戏团李金业，在今年活动中以布袋戏亲子儿童剧拉近年轻观众的距离。仿佛是大人小孩全线动起来，因为这不只是在地的活动，更是布袋戏界的年度盛事。因为他除了有很多团队的演出，他还有金掌奖，把传统布袋演出跟含外国演出互相交流。哇，我感觉吼，这一档一档其实和阮在地布袋，跟和台湾的布袋，拢有一档一档，我拢感觉慢慢的进步。来自英国的荷西纳瓦罗剧团手持戏偶与台下民众互动，自己更化身一样装扮翩翩起舞。在国内透过这个国际偶戏节的这个平台，大家彼此的观摩。在国外呢，我参加到这个国际的这个布袋戏的这个社团啦，大家呢互相来交流，进一步让台湾的布袋戏能够被世界都看到。看表演之余，周边市集戏偶相关商品琳琅满目，更邀民众发挥创意，彩绘自己心目中的布袋戏台。顺良的讲话真无涵养。为期一周的活动，以国宝级大师黄俊雄的压轴演出画下完美句点。未来云林县更将成立国家级布袋戏传习中心，既发扬文化，更带动地方发展。民间的艺术吼，真经是安尼吼，非常使人感动啊！因做真侪真侪保存的努力吼，但是政府的一个努力嘛，袂使欠缺着对吼。咱会当将布袋戏的文化艺术来带到这个生态公园里面来，所以将文化艺术能够结合到观光旅游。那将来这个传习中心呢，它可以负起布袋戏相关的这个艺术的保存啊，这个传扬啊，以及提升以及交流等等的这个重大的工作。结合传统与创新，一场别开生面的偶戏盛会，邀各界同乐看好戏，更让这风行百年的表演艺术得以发扬和延续。热情是推动前进的动力，让生活充满意义与快乐。热情也是成功最有力的推手。我是梨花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再会了。